再次谢谢两位的精彩演唱，歌声闪亮。我想今晚闪亮的又岂止是歌声呢，闪亮的是我们所有现场观众朋友的热情，你们的掌声还有你们的笑脸。让我们再次感受一下大家的热情好吗？还不太够呢，再热烈一点。不过我觉得大家确实要，哇，很棒，谢谢大家。我觉得大家确实要积蓄力量，因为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请出的是一支来自宝岛台湾的乐队。有人说听到他们的音乐的感觉像是喝了一杯清凉爽口的苏打水，味道呢固然是有些清淡，但是却可以在不经意间让我们的心底泛起阵阵涟漪。哎，思思，说实话，你的这番诠释是我听过最生动的一个版本。你渴了吧？觉得特别的渴。不过你说的很对啊，我们这个苏打绿的歌声啊，就像清新静雅的民歌一样，是那么的清爽宜人，尤其特别适合在这样一个初秋的夜晚屏息聆听。不如这样，现在请全场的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把思绪停靠在外婆的澎湖湾，一起静静聆听那首我们再熟悉不过的小情歌。让我们有请苏打绿。简单的小情歌，唱着人们心肠的曲折，我想我很快乐，当有你的温热，脚边的空气转了，小情歌唱着我们心头的脉动，我想我很适合当一个歌颂者，青春在风中飘着，你知道知道就算
会给你怀疑吧，受不了看见你背影来到写下我度秒如年的爱的礼炮，就算整个世界被寂寞绑票，我也不会奔跑，最后谁也都苍老，写下我世界和心声交错的沉默。很开心来到这个民歌音乐节，也很开心看到这么热情的你们。下一首我们要带来比较轻快的歌曲。对，我觉得称为民歌呢，应该它就是会有很直接很动人的情感在歌曲的情绪当中。那我想小情歌真的还蛮符合民歌的精神。Yes。 好，下一首呢，我们要带来来自台湾的歌曲，叫做外婆的澎湖湾。拄着杖将我手轻轻挽，踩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，一个脚一笑语一串消磨许多时光，也是黄昏的沙滩上有着湛蓝陪伴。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外婆的澎湖湾，有我许多阳光、沙滩、爱浪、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澎湖湾，白浪出沙滩，没有烟吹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矮墙上，一遍遍幻想，也是花花的沙滩上，有着彩亮陪伴。大师外不住这场，叫我这轻轻挽，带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，一个脚印是小雨。消磨许多时光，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在回家的路上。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外婆的澎湖湾，有我许多的童年幻想，阳光、沙滩。无论是怎样的民歌，只要是经典，总能打动我们的心。